洗衣机跟这个冷气机一定要定期的清洗。对嘛？对，这不用争执了，你赢了。因为古时候的时候，那洗衣机比较贵，所以我们呢买了洗衣机之后呢，洗完衣服我们都会把它盖起来，然后甚至呢又加上一个套子来保护它哈。那后来就发现这样里面其实都会长霉菌。那这个洗衣机要定时拆起来洗，是因为它有时候下面会有很多的棉絮，甚至很多人洗出那个掉一只的袜子等等。来，为什么会有这么多的细菌呢？这就要问问看我们高山峰来代表一般民众的这个使用习惯。来，不是你这样问，好像我不洗洗衣机一样。对，我们先问一下。但是我要先跟大家讲，如果你们没有洗过洗衣机，那奉劝大家一定要试一次看看。对，因为第一次洗洗衣机呢，最有成就感，非常的疗愈啊。以前我年轻的时候也还不懂，因为那个时候这个外宿，我大学的时候外宿，5、6个男生，我们住在同一个公寓，共用一台洗衣机。可是我们每一个人的这个卫生习惯都不一样。有一些人呢是把鞋子丢进去洗，鞋子就是帆布鞋嘛。帆布鞋，它这个帆布的位置，他想说都是布嘛，懒得用手刷，我就丢进洗衣机，好恶心哦。对，然后呢，还有人就是前一天晚上出去玩，然后呢可能喝醉酒吐在身上，哇，稍微脑袋瓜正常一点的人，是不是会把那个冲掉？先冲掉，对，渣先冲掉。但是因为喝醉酒了，第2天还在宿醉，他可能也没想那么多，洗1次洗2次，他觉得干净了，但是他觉得他干净了，我觉得不干净了。当然不干净吧？里面都是吐吗？就你也不会把头放进去里面去闻，但是你就觉得说那样子应该是还是有细菌啊，还是有脏污在。然后呢，接下来我去当兵的时候呢，当兵有一个就是大家都很熟知的传统，就是班长，我内裤丢了怎么办？拿别人的。班长绝对不会这样跟你说，那是班长的话术跟你稍微不一样。班长会说怎么不见了，怎么弄回来。好，班长好，所以你绞尽脑汁，你又没机会去福利社买一条新内裤，怎么办呢？挑一件你觉得没有那么脏的内裤，然后大家就把内裤呢，就是各自有各自内裤了，又丢进一个共同的洗衣机，整个连160个人、200个人用同一台洗衣机、2台洗衣机，洗完之后呢，大家又穿上去。所以如果有1个人胯下痒的话，恭喜大家，整个连都胯下痒了。如果有1个人那个香港脚的话，恭喜大家，大家都整个连都香港脚了，这样子。所以就是当兵就是很容易就是有福同享有难同当，是这样子来的。难怪有这个同袍情呐。有啊。可是我们都已经洗过了，为什么还会有那种胯下痒分享，然后那个脚脏分享呢？对啊，为什么？就是要很多那研究也告诉我们啊，其实我们洗衣机用的越久，然后或者是你洗衣服越频繁，其实反而里面验出来的孢子跟细菌是更多。因为我们每次衣服洗不掉的吗？对，脏东西你带进洗衣机里面去洗，那些不管是霉菌的孢子啊、细菌啊，或者是甚至像我们内衣裤上可能会沾染一些排泄物都有可能，分泌物，对，分泌物这些都会洗在里面。那如果我们洗衣机没有定期去清洗跟杀菌，它其实就一直在里面滚来滚去，越滚越多。为什么它不是溶在水里，然后跟着水排掉了吗？跟着洗衣机一起走了吗？对，但是因为我们洗的过程中还是有很多卡垢啊，不管是皂的那个我们用的皂的皂垢也会在里面，然后那些微菌孢菌很小啊，它还是有可能卡在那些缝隙里面。就像我们清的滤网，其实我们有很多我们看不见的东西都还是在那个里面，所以还是要定期的清洗，或者是请专家来清洗这样子。对，说到这个，因为高山峰他讲说，你有找过专家来清吗？还是你都是自己清？我是自己清。我第一次洗洗衣机洗了3次，因为第一次的时候呢，那个洗衣滚筒里面那个脏水呢，比那个臭水沟的水还脏。再加上，如果你家有养狗或养猫宠物的话，因为我们现在的洗衣机已经有那个蓝污槽、蓝污网了。那通常大家就只是把蓝污网拆下来，把里面的这个棉絮啊、勾掉、清掉，把它清掉。但是那还不够。对，因为在那个这个滚筒啊的周边啊，还有你看不到的地方，其实藏污纳垢很多了。真的。洗出第2次的那个水一样很脏。只是颜色稍微淡了一点，我洗了3次之后才放心。那后来我就养成一个习惯，大概每2个礼拜，或者是我家有那个重大的脏的东西洗完之后，我就会清洗1次洗衣机。哇，那也有这种专人他来洗的，他是把你的很多零件，听说是个大工程哎，真的，听说他会把所有的零件都拆掉。对，其实我是1个礼拜就洗，1个礼拜1次。对。你说你自己洗？
我自己洗就1个礼拜洗一次，但是我大概1年就会请人家把那个洗衣机洗掉一次。哦，好想住在谭老师家，感觉真的好干净，吃的又好健康，你的衣服都无尘无菌的啊！所以你已经自己先洗了，然后但是你1年还是会找人家洗一次，对，因为自己洗不干净吗？真的那么脏吗？其实我拆开来的时候就看到一些棉絮而已，但是没有什么发霉的东西。为什么？因为我洗衣机的方法，我是以除霉菌为重。那我们知道除霉菌大概能够有效的叫做漂白水，我可能就没有买市面上那种就是专门用那个洗衣机的，那我就把它蓄到满水，然后把漂白水泡1个晚上。然后之后呢，其实那个水我觉得还蛮好，就可以你漏出来之后还可以洗后阳台。漂白水的比例对有没有？其实我们大概就1比1000。那只要一点点漂白水就够了。对。但是很看你的那个 liter 数，像我的是70几 liter 的，所以你用的就是1比1000的做法就可以了。有一个概念啊，就是你跟炒饭的概念、炒菜的概念一样。你如果这个锅具你没有洗过，你敢再炒下一道菜吗？因为味道不一样嘛。还会咖喱。对。那所以通常我们正常在家里做洗衣机的话，其实正常一般我会建议说，我会算车数啦，就你洗几车的衣服，这样会比较准，因为每一个人人口数不同啊。对。那有可能你就洗哪一种车？就是轿车还是小货车？对，我们洗衣机叫做车啦，一车，就是洗衣室叫一车。好，对。那如果我们建议，我通常会建议大概洗30车到45车左右，因为每一个人的家庭结构不同。通常我们会建议去卖场买一个就是专门洗衣机的清洁剂，那他会建议我们就是浸泡4个小时。那我个人建议是浸泡1整夜啦，因为它不会破坏你的洗衣机的结构。对。那如果说你真的平常真的没在洗，我建议真的要找专业的，真的很可怕。因为除了就是之前有一个新闻台采访的时候，就是因为拍摄的时间很短嘛，所以有可能我们浸泡30分钟，就跑出很多海苔。房东说怎么会知道说那个是你家洗衣机不是我没有用任何东西。海苔是什么？它会从洗衣机各个角落飘出任何东西出来，有点像烂泥巴的那种，真的很可怕，好恶哦。那很多人会说为什么它会形成这些东西？通常我们的洗衣习惯是因为有可能先生的衣服比较脏，我就加比较多的洗剂。好，那其实洗剂越多不是更好？它会降低你的洗净能力，甚至会增加你的洗清的次数。这个很少人去研究它。就正常我们洗衣机正常，我如果说我家里是用洗衣粉，它其实它的碱度大概9到10，你要把它洗成我们大概6.5左右，这是亲肤性嘛，到6.5。通常你要洗清大概要7次，清水才会洗到6.5左右，很难。你说洗7回的清水，让它过掉才可以。对，它才会变成大概6.5。哇，那通常现在台湾来讲，就是我们用洗衣精的几率比较高。那洗衣精它就比较中性一点点，就是亲肤性会比较好，就比较不用顾虑那个问题。好，那我们这个洗衣机的清洁已经告诉你有多重要了。现在我们要进入到真正洗衣服的环节了，来。以一个洗衣达人，而且你是男女老少通通都有洗，请问一下，你洗衣有没有什么东西是一个小禁忌，或者是什么小特殊的地方？像是你一定穿很多牛仔裤吧？请问你牛仔裤洗不洗？牛仔裤我基本上是不洗的。你看，随便问到一个男生都不洗牛仔裤，我以为这是都市传说我会洗我太太的啦，我女儿她们都有穿牛仔裤，但是我自己的牛仔裤我是不洗的。因为我有我的坚持嘛，那我的坚持就是牛仔裤它不应该洗，洗了之后呢，它就是除非你要故意去做旧它，不然我就要维持我的牛仔裤，就是10年前买的，它就10年后还是同样一个样子。不管我穿它几次，不管是风吹日晒雨淋到了，我都不会去洗它，这样子原汁原味的牛肉面啊，不是牛仔裤啦。因为洗了之后那个浆会掉，没错，然后呢折线什么都会不好看，就不挺了，对不对？对。来，我们告诉他耍帅的代价是什么？我自己也很喜欢穿牛仔裤，就是一辈子都在穿牛仔裤。那我当然也没有像真的是每天换洗，我大概3天左右换洗一次。那其实不洗就会一个很严重的问题，你的牛仔裤一定会很硬，你把它拖起来，它跑会立，自己会立起来。他是不是你就追求那个样子？男人就是在追求硬这个东西啊。屹立不摇啊！对啊，就是牛仔裤到底啊，越硬站越久越好。其实它真的很可怕。你为什么你知道它为什么会站起来？你知道吗？
为什么？有灵魂了，对不对？不是你的硬度的关系，衣服会柔软是因为纤维嘛，好就是有类似有柔软剂，它会软化嘛。那你会让它站着起来，就代表你的污渍已经把它全部都填满，好像用贴水泥在上，其实它穿起来应该是很不舒服。而且你在叙述这件事情，谭敦慈老师像是在听鬼故事一样，你知道吗？浑身起鸡皮疙瘩，脸色苍白，真的很可怕。所以他会站起来，所以皮肤科医师声誉就比较好，因为你这样就很容易产生很多，就是长里面都产生很多。其实新闻难怪我退伍20几年了，胯下痒还没好。因为那个真的很夸张了，因为其实我有遇过客人是说，因为不洗的原因是可以增值，不洗可以增值哦。对啊，因为牛仔裤它保持着原本的样子，没下过水，没有下过水，没有去破坏它的色泽啊、下坠啊这种东西，它可能呢是有一天有一个识货的买家会以高出市价10几倍的价钱跟你买，或是有一天作者挂了，那个可能就升值。不会有味道吗？我的牛仔裤从来没有这些味道。那自己闻不准，应该是家人或朋友闻，他已经退避三舍，我相信。啊，真的哦，真的一定的，因为真的很可怕。改天我请谭老师到我家鉴定一下我的牛仔裤。可是牛仔裤它应该是细菌啊什么的都在里面，那它应该会变得很不透风，应该会很闷热吧？对，正常逻辑是一定是这样。你有没有越穿越闷热，然后胯下痒越严重？而且很多人会毛囊炎。好了，知道林宇还有所有的专家告诉大家的就是牛仔裤其实还是要洗的啦，一定要洗。是不是很多穿牛仔裤的人会去找你？非常多。他们大概会有什么样的病呢？最常见我觉得就是细菌性跟霉菌性的毛囊炎，就像刚刚沈专家说的，你看从来没有洗过，里面卡了多少细菌、霉菌，那我们分泌出来的皮脂、皮屑这些又是很好的细菌、霉菌的温床。然后牛仔裤本身其实跟一般的棉裤什么比起来，它就本来就比较不透气了，所以到了夏天的季节，其实蛮多爱穿牛仔裤或紧身牛仔裤的年轻的男生女生就会来看毛囊炎，屁股上都一颗一颗的。我有得过超级痛的，超痛哦，痛坐立难安。然后一颗里面还长。你也没洗牛仔裤？哦，没有，因为那个时候有一阵子很流行憋裤、紧身裤，你知道吗？然后这边有一个破坏这样子，然后这边非常的紧，然后我就整个夏天都没有去洗过。那时候要去表演唱歌嘛，就要唱歌跳舞这样子。哇，有一天突然奇痒难耐，一抓又奇痛无比，就去挂了皮肤科，一脱下来，它长了一颗差不多像是痘痘般的大小，像小拇指这样子。然后那一颗里面呢，凸出来的吗？又长了4个凸起来的，像是病毒的东西。哇，痛到我真的是走路都要这样子，反祖，你知道吗？很可怕的，而且很痛。你堂堂一个 gentleman 怎么变成这个样子？没办法，过气偶像，哎，真的。我问题哦，因为我自己也会就是想说，好，那牛仔裤还是要洗，可是我就很困扰，到底我应该要裤子翻面还是不要翻面洗？一般的话，这种东西是，但你考虑的是色系的关系啦，它跟洗净没有太大关联，因为其实洗衣服是靠拍打，还有靠渗透。所以你在洗涤过程其实是洗剂会渗透穿透过你的纤维，除非是像高山峰的状况是都没洗，它有可能那个洗剂要穿透它就有点难啊。所以其实如果正常洗的话，如果我们反面的因素事实上要降低摩擦力，跟洗净能力事实上差距不是太大。哦，原来是这样。所以我如果把这个裤子这样翻过来洗的话，那我的裤子比较不会掉色，这样子的意思吗？正常是这样，对，它因为它摩擦的系数降低了嘛，就比较没有像外围这样一直摩擦。解决我常年来的一个问题了。太好了。那谭老师，你正确洗衣的一些撇步是什么呢？其实我在洗衣服的时候，我会特别加一个东西叫洗碗巾。哦，为什么呢？因为我们有时候女生会擦乳液，那我们的衣服会碰到就会有油，会油油的。对，然后其实用洗衣精去洗这个油渍，其实很难洗。我一定会按2下洗碗机进去。对，好聪明哦，学到了。如果是这样子的话，我们洗碗精是中性的，然后我们的你说最近比较常是洗衣精也是中性的，中和我们的那些脏衣服的酸碱度会比较好。像我自己本身还会加一个东西，就是你要看你今天是洗深颜色的衣服，或是洗浅色系的衣服啦。如果深颜色的衣服，我就会加一点双氧水。可以加双氧水吗？你是说我受伤的时候滴的那种双氧水，你拿去洗衣服？对，我一直都这样。就是用急救箱里面的那个双氧水。因为其实我用的是浓度比较高一点点的，因为急救箱好像是0.03的样子，我用的是50%的双氧水，所以我会建议，如果真的有听到这个节目的，就是你这是要戴手套去使用它。那去化工行买那个双氧水，它浓度很高。那用的时候就是大概我的洗衣机如果是14公斤，我就加大概28cc
那个双氧水或是洗碗精，那我的正常的洗剂就会降到7成。其实我们刚刚提嘛，那个你的洗衣机为什么会那么脏？通常就是我们加过多的洗衣机，还有过多的柔软剂，还有我们本身的衣服的脏污，它其实没有办法立即排掉。那就是加上我们在洗完了之后的习惯又不对，所以它会很多细菌会在上面啊，所以这上面在这个过程里面，我们就会加这3样的东西，最主要就一个是清洁嘛，啊，一个就是去污嘛，就是刚刚讲的油脂加洗碗精是去除油脂，那加了双氧水或是过碳酸钠，就是在做杀菌的动作。我们洗衣店都这样做，我家里也都这样做，因为我觉得这样才能做到健康洗衣啦。天啊，我好想去闻那个沈老师身上的衣服。然后我现在觉得身体好痒，你现在就可以去闻啊。把那个我好想去闻洗哦，感觉就一定很香。哎呀，这有点不好意思。可是呢，听说你说有一个状况，有可能我们洗出来的脏污又被吸回去，就是等于洗又没有洗的状态。一般很多老一辈都可能浸泡1整晚，可是我的专业告诉我，这个是错误的方式。错误的吗？为什么？所有的东西、所有的产品都有时效性。那你加进去，有可能泡1整晚，你搞不好你的洗衣精或是洗衣粉，它的时效就8小时。那本来它把污渍好不容易把它分解开来，把它包覆住。那如果洗剂失效了，它是怎样？会放掉嘛？放掉，它污渍要跑去哪里？沉回衣服里。没有，又会回渗到你的衣服上面去。所以浸泡最好是浸泡15分钟到20。浸泡的观念是对，可是时间太长是错。哎，可是像那个我们家人啊，如果有去运动啊，男生嘛，他们呢回来哇就真的很臭。真的。然后呢，如果你完全没有浸泡的话，好，那你就是感觉就是洗了之后还是臭臭的。那后来呢，他们就有做实验哦，就是好，我就泡一个小时，发现还是臭，泡了大概3个小时还是臭。后来呢是已经进化到泡1整夜才不会臭。为什么会这样子？其实一般的话，如果说真的是臭的问题啊，其实你就是要加一点我刚刚讲的，就是杀菌剂，它其实会除味道。那因为我们通常一般人的家里洗衣粉就不外乎就是洗衣粉、洗衣精，它根本没有办法达到你要除臭这个观念啊，所以你就没有杀菌。那还有一个很大的问题是，这一件衣服的寿命有可能2年到3年，它的机能就失效了。因为我本身很爱运动，就是我也是都穿机能衣。那如果它的机能失效了，你再怎么用都没有用。对，机能衣也有寿命的。排汗的，尤其是排汗的机能。对，它会变成它失效，变成它的排汗效果就会变很差。那如果你说再怎么，还有一个就是跟你吃东西有关联的。你如果吃重口味，它排出来的汗味就会比较浓。那如果说有可能谭老师他很养生，他排出来味道那个汗就比较没味道，那就会变成说那个差异化就差在这里。对啊，好，从这个洗衣的桥段，我们要进阶到晾衣服的桥段了。洗完的衣服，你多久之后会把它拿出来晾干？有一次呢，我是洗完衣服之后我出门了，我本来预计大概半个小时之内会回家，我再来晒衣服，结果后来呢，因为被耽搁了，我后来延迟了大概1整天，我才回到家里，把洗衣机打开。哇塞，那个酸臭味扑鼻而来。对呀，真的，每次都这样。这时候通常人家都会重新再洗一次了嘛。那我是把整台洗衣机烧掉，没有啦，就是。我们不愧是资深艺人，没有，这个效果都是非常直接的，财力雄厚，真的只能再重洗。真的，我也有过，就是来不及晒或忘记晒这件事情，然后它就是风吹日晒雨淋的，可能1、2天之后忘记打开，哇，真的扑鼻而来，就像是超级臭抹布10000条叠在一起的味道，臭酸味，很可怕。怎么会这样子？因为其实洗衣机就刚刚我们讲的，我们平常又没保养啊，没有保养里面是什么东西？细菌。那菌，你看我们洗衣服洗好，事实上那一刻事实上就不敢说完全没菌啊，就是至少很干净。那你看那个，是像我们一般建议大概1个小时到1个半小时，一定要把它打开晾起来。那你看我们密着，那你洗衣机又没有保养，那里面都是菌，那你就算洗好了，你其实是在跟菌共存嘛。那其实菌会就是会从盐的那个水汽嘛，湿度，它就会渗透进来。那所以你的衣服就会都是臭的，要养成习惯。因为我们的习惯通常一般人就是我丢到洗衣机启动，我就去上班，回来再晾，超多人这样做的。对啊，上班族，对，可是他就觉得没时间。那其实是应该是反向走的，就是你回来下班的时候启动完之后，你去煮你的饭啊干嘛？那你就可以立即去做这件事情。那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概念，就是你洗好了之后，就算我没有常常叫人家保养好了，
你洗完洗衣机的时候一定要常开，不要常关。很多打开呀，哎，对，一定要打开。因为很多人呢会觉得说，我这个洗衣机如果打开，灰尘跟脏东西会跑进去，所以我应该要保持它是常关的状态啊，这样它里面才会是一个干净的、没有菌的空间嘛。那是表面的干净，其实很可怕。在座的各位，如果洗衣机真的没有叫人家保养过，可以回去拆一次，搞不好甚至真的有，我有听过曾经有虫的过的，有虫，真的洗衣机很难想象，洗衣机为什么会有虫？对啊，这就要问我们自己，这里面是什么东西？可是都有水，怎么会虫会在里面呢？有些会蠕动的虫是不怕水的，因为那个水是没有真的很多。那租屋族不是更恐怖？真的哇！所以有时候自己洗自己。比较很多人会觉得说，到底我的湿棉衣服、袜子什么资料要不要分开洗，要不要结合在一起洗？这就跟你家的清洁杀菌的东西有很相连接的东西了啦。如果你这加洗衣精，我就建议不要啊。如果你有加一些杀菌剂，就或许还可以去试着这个方法。对，所以洗衣机的保养真的比你加什么洗剂、放什么衣服都还更重要，它是个源头啦，它是个源头。好，我们来考一下啦，这个1个小时之内要好，如果我们做正确了，我们来晾衣服了。那请问，来高山峰大哥，请问你是怎么样来晾衣服的呢？他们今天制作单位帮我准备了一篮衣服，假设他已经洗好了，然后他们还要先拿这件晾。好。因为三立电视台待我如父母，恩重如山，先亮这一件。30周年，30周年，谢谢大家。我们已经努力了30周年喽。是，那个通常呢，我从洗衣机里面把它拿出来之后，我就是先甩个2下这样子，然后呢再把衣架把它挂进去，挂上去，这样子。来。沈老师，他这样子的行为一连串的是正确的还是错的呢？是我们挂衣服就要诉求你到底要速干还是要不让它凸肩？像这样的方法一定都是凸肩啊。其实在家里你可以去制造2个东西，如果是你不想让它凸肩，你就可以用这个挂起来，就是增加它的那个垂坠的那个扩散。这会很难进去，就是把它。这个折，把衣架折起来，拿2个保特瓶塞进去就好了。哎，很不错哎，这个呢。好，那有可能我这件衣服我搞不好我明天急着要穿，那我今天洗，原则上我如果家里没烘干机就没有办法干燥嘛。啊，原则上没有，除非你家里有除湿机。对，如果没有就很难啊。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就变成会做一个自制的10字衣架。啊，这是什么？这是要速干型的衣架。你是小叮当本人吧？哦，这个要怎么晾啊？来，拿过来，这个东西太有趣了。就是单纯把它插进去了，然后把它就是撑得很大，它就会像天灯一样，然后空气就会进去，对不对？灯笼了。挂错了，挂错了是不是？方向错了吗？还能怎么样？来，沈老师。好，其实它挂起来要像这样没有像灯笼啊，这样没有像灯笼。好，所以它挂起来要长这样，有没有？这样它的空间会比较大一点点。哦，这4个角要在肩膀。对，这一个就胸前。哦，前胸后背，然后2肩把它撑开来。让它成为4个角度。对，那如果我们有电风扇呢，就从这里吹，或是干那个除湿机，它就大概4个小时就干。所以你要出门就很快，我隔天要穿了，速度就很快，非常快。这一件衣服要真正要你在家里晾，事实上要从这里晾。什么意思？它不能从上面，因为从上面这个会被你撑脏，它会开掉。哦，你要从下面，从下面。如果你标准要晾，要这样晾，它就比较不会去把这个螺纹把它拉坏掉。不会把衣服撑坏。对，所以我们通常会从下。对，我之前要穿到40周年的，不要那么快。就是你通常我们会用这样的晾法，就是从下面把它晾起来，好，把它晾起来。哇，你真的很会晒衣服哎！你他是晒衣达人，洗衣达人呀，很厉害。我们这个年纪轻，比较不懂人情世故了。哇，学到了。他这个要怎么自制嘞？对啊，他就是刚刚我有拿这个束带来。你就先把它14字固定住，就是这里固定一个嘛，这里再固定一个，然后这个凸出来的，对，好，来这个再固定一个一样。有人会说觉得这样已经够了，这样不够，它通常有时候会晃动，会歪掉，所以上面也一定要束一下。哦，其实这个真的很实用了，其实蛮方便的。家里要晾，就是有时候小朋友的衣服急着要临时制服，就是那么一件。好啊，你就是这样就会比较好用。对，因为我们以前想要它快干，我们就会用那个吹风机一直吹啊。因为吹风机是对问题，你的空间没有营造出来，
没有营造出来，原则上它就没有办法达到我们要的效果。其实需要这个速干的地方跟场合还蛮多的，比如说我们常常出国去旅行去玩，对啊，然后我们住在饭店房间，带的衣服比较少啊，哦，是不是有很多时候是要马上洗的？可是这个完全没办法折叠，难不成你要在那边自制一个这样子的衣架？对啊，你就是人到了那个饭店房间，再开始这样就做好了，这样就做好了。拍戏也可以用。对，你吊挂的时候有可能会掉，会没有空间，你就稍微这个要折一下。折一下，它就会掉到你现在要的位置了。哦，它主要就是让2个衣架立体化。对，它最主要就是要有这个空间，它就会很快速就干燥。学到了，那今天这个就是我们今天小礼物。对，拿好。太好了。但是刚刚呢，其实高山峰第一次在这个晾衣服的时候，他还有一个动作，很多人都会有疑问，到底这个动作能不能做？就是衣服能不能抖？到底要不要抖？正常是要抖，像甚至我们会用烘干机烘大概5分钟，因为你如果没有把它抖开，原则上它会脱水的痕迹会很重，有时候会像洋菜啊，就是酸菜一样，就是很皱。很皱的话，有的人当然有时间，他会整个衣服都整烫嘛。对。好，那如果我们没时间，就至少把它甩开，至少是比较平顺一点点。好，那像刚刚我们节目下有稍微聊一下，谭老师他就用烘的，那烘的也没有说对跟错，就是烘就通常你要去考虑到你的衣服，像这个是棉质，它就有可能会微缩。那有的人会觉得啊，这样我没有办法接受缩水，因为穿起来会变成很给掉，很衣服会变直了。对，就是它的纤维会比较容易被带掉了，因为纤维是纺织起来的嘛，所以它在越过多的机械化，它就会消耗会更快一点点啊，所以我们都会建议说，大概烘个5分钟、10分钟就晾起来。衣服我们比较不建议去烘干啦，因为比较会容易损伤。折旧。哦，我们这个甩开是不是也会有帮助？它比较不会有什么潮湿或是阴湿在里面。就像刚刚讲到的，不马上晾干，你先就在那边搓完水后放在那里，它那个潮湿过程才就会吸很多的那个霉菌就开始滋生，细菌就开始滋生了。所以说把它冻到完全的干燥是很重要。所以晾衣服也是要晾到最好是晾到完全干燥，然后你再拿起身上来穿。因为它潮湿的时候，不管是它里面如果万一它有残留一些不管是你的清洁剂或者是一些你衣物里面的一些我们知道我们衣服能够穿都有经过一些整理嘛，那这些整理剂如果也残留，然后加上这些衣服又是湿的，它可能更容易溶解出来，这样就会刺激我们皮肤，有时候会造成一些接触性的皮肤炎。甚至有些人去比如说他可能去送干洗完的衣服，他回来穿上，然后就身上就开始起红疹啊，甚至有时候厉害也会起水泡，非常痒，这有可能也是造成一些接触性的这些皮肤炎，所以这要特别注意。所以干燥非常重要。好，刚好吴瑾怡医生强调的是干燥，那反正我只要让它干就好了。你刚刚也讲说我可能有除湿机干，那所以我不一定要日晒咯。这个是有点危险哈。这个以前就是有这样的案例，他们就是衣服湿的，然后就直接就是没有阳台，就直接挂在室内。结果呢，没有多久之后就肺部疾病就死掉了哈。那其实是很湿的，也太严重的事情了吧？对，谭老师你讲的也太云淡风轻了吧？他有开除湿机吗？这个除湿机哈要这样，你这个衣服洗完之后，其实最好在外面通风一下子，你再拿到室内，因为他们为什么呢？他们认为这个洗剂的一些残留，然后再加上湿度，好，其实我们台湾很容易长霉，你湿度大概60以上的话，其实就会了。所以说，如果说今天下雨没办法挂在外面的话，其实你进来室内的时候，你要先把窗户打开，同时把那个除湿机打开，你可以这样做。但是最好是先在外面挂一下，让它的这些那些溶剂啊等等可以挥发掉，然后你再拿来这个室内。而且是洗完一开始的时候先通风，然后再移到室内。对。因为有很多租屋主他可能就是租一个套房，对，他晒衣服他也是晒在浴室啊或客厅室内里。那要不然就要把窗户整个打开，这个是很重要的，因为这样的案例还蛮多的。那所以那跟晒太阳没有关系，不是晒太阳，是通风的问题。尤其有一些干洗的衣服要特别小心。为什么呢？干洗？因为可是干洗回来不就已经是最好的状态，而且人家还给你烫得好好的，包起来。干洗的回来，我绝对不会再重新洗，人家都已经帮你干洗好了，那你
再重新洗穿了就不漂亮了。很珍惜它而且他们不就是干洗就是最好的了吗？都洗干净了。干洗回来的衣服不就是说你还是要做一些前处理啦哈，比如说因为很多人，因为我们台湾是用这个石油来这个清洁，但是在国外他们有80%以上都用这个4氯乙烯，那台湾大概只有20%，但是在国外就发生过这样的案例，有一个小 baby 呢，他妈妈去送洗蚊帐，结果回来之后看小孩在睡觉，他就把蚊帐挂上去，结果这小孩呢就没了哈。为什么呢？因为他对这个4氯乙烯过敏。所以其实我们干洗回来的衣服，不要直接往我们房间的那个衣柜挂，不要，你要把那个塑胶袋先打开，然后呢挂在后阳台通风的地方，挂个2-3天再进来。为什么呢？因为很多人对这个是过敏的。我们拿回家之后，先把包装袋打开，对，把衣物拿出来，让它在通风处，对，这样会比较相对的安全。要通几天，要晒几天比较好。一般是建议通风3天啦。对，因为你通风3天的时候，这个味道大概都散了。那干洗回来的衣服，因为它要干洗，就代表你不用再水洗，但是你回来的处理就是挂在通风的地方。哇，就是整个要看你是送洗什么洗衣店。所以我还要去问洗衣店说你是用什么洗剂洗的？像谭老师讲的那个是有可能就是他工厂有就是整个是制造过程有瑕疵，不然事实上是不会有这样的现象。一般就是我们衣服大概干洗有大概6个小时，它正常就会挥发掉。那一般的洗衣店它大概会挂2天才会整烫。好，所以事实上它应该是大概8倍的时间去挥发掉了。比较像台湾，就是因为我们都是用石油系的洗剂，比较没有像谭老师讲的，就是刚刚讲4氯乙烯是列管的毒化物啦。那台湾现在比较少人用，因为这个使用过程很麻烦，政府的管制非常非常的多。台湾用的大概只有15%到20%，目前。我真的从来不会把那个塑胶套拿掉。我也是，我超级珍惜的。那个就是隔层，它就是防尘，人家都把你弄得多好了，你就不要去破坏它，尽量不要穿。我拆的时候，我都还会把那个套子留下来，然后下次那个穿完之后再把它挂回去。我也是这样挂回去不能这样子哦。是还好啦，我觉得就是台湾来讲是就干洗这个层面是没有那么严重的问题，但是还是要担心到有一些人就是过敏体质，对，有点过敏的要稍微注意。有些人他就对一点点就过敏，然后产生的问题，所以呢还是可以做这样的动作。丁丁医生有特别讲到，你说虫虫危机是怎样？对，就是说大家有很多就是其实很喜欢晒在户外嘛，就觉得晒在阳台那个阳光洒下来的味道，衣服就闻起来很特别清新。对呀，但是就是会提醒大家，就是说还是要注意居家的环境，就万一你住在一个鸟语花香、那个草木茂密的地方，那可能就会有虫虫危机了。像有些季节可能会有一些荔枝春夏，就有时候你就看到我的衣服上怎么一排可爱的绿色晶莹剔透的虫卵，像一串小绿葡萄一样，会受伤的吗？有的人会痒。对，那个卵本身如果是完整的，其实通常是还好，移除就可以。但是荔枝春象本身它的有毒液，那如果皮肤直接接触到，确实有可能会产生比较厉害的接触性的皮肤炎，甚至一些溃疡的伤口。所以说不要随便把那个虫给打死，跟不要去刺激那个虫。但是看到虫卵的话，是可以把它用硬物、用硬的卡片啦挑掉、剥掉，然后再重洗一下衣服就好了。所以如果鸟语花香、树木茂密的地方，我就会觉得那在室内保持好好的通风，我的话都用除湿机把衣服吹干啊。对，那还有荔枝春夏，还有禽螨。对，禽螨夏天的时候非常多，就禽螨就是也是一样，是鸟身上的一种鸟身上的像是尘螨的东西。对，它有点像是鸟身上的介虫那种东西，它是会去咬我们的。所以说它在住鸟身上，但是你的环境里面，万一有人养鸽子啊，很多野鸟的那个后面都是花鸟山林，那这个时候鸟的身上的螨就会不小心跑到你的衣服上面，那它在衣服上面，你都要带回家去穿以后，它就会咬你。所以有些病人就会在腋下啊，或者在内衣的边缘的地方，内裤这个大腿的边缘的地方，有好多一个一个包，像跳蚤咬，或是像比较厉害的蚊子咬那样子，非常痒，而且咬了以后有时候好几个礼拜甚至1个月都不会消掉，会因为发炎很久，所以会有暗沉的痕迹。我希望我的邻居不要听到你讲的这一段。你邻居怎么了？你有养鸟吗？他们很喜欢把衣服晒在外面，然后呢，我就因为我是住巷子里头，那这个巷子里面有空间，只要一有太阳的时候呢，他们就
家家户户家家户户的拿出来晒忙不迭的把自己的内衣裤拿出来跟大家分享。我就觉得说，我蛮希望他们有这个惨痛的教训。所以一个就是不要晒在室外，一个就是把鸟赶走。哦，是。对，所以我们就会呼吁大家，如果在外面晾的话，可以放那个驱鸟刺，就把鸟给驱赶，就是一些尖尖的刺，让鸟不要站在你家的那个阳台的墙壁上，或者不要在你家，注意不要让鸟筑巢啦。偶尔飞过的过客通常还好，但是住在你家的就有这个可能性。燕子不是好运到吗？对，就觉得这个就是如果你是要在阳台晒燕子的话，你就完蛋了耶。对啊，然后有鸟类会到你家来筑巢。哎，那喜鹊可以吗？那种怎么能赶走呢？鸟类都一样，所以就是要维持它的干净，让它一根草都不要放，不要说已经它筑了窝你再去拆它嘛，就是会注意一下，就是有些人就是那个抽油烟机很久没有烧饭，就像我一样，那个抽油烟机都有可能会有鸟筑巢，所以就所以注意环境的清洁，没有鸟筑巢，然后放驱鸟刺，不要让它停留，它就不会筑巢，这样可以减少一点点被禽螨叮咬的可能性。